今天啊，难得有空闲时间，我就顺便呢把我正在做的一个副业海外电商给大家安利一下。我上个月呢就是通过这个方法实现了月入过万。我白天要去广告公司做广告设计，晚上去做副业。我一个月啊总共赚了3万多。当然我也付出了相应的代价，就是我每天只睡6个小时，剩余的时间要么就是在做广告设计，要么呢就是在做副业，完全就是没有自己的社交。这就是所谓的鱼和熊掌不能兼得吧。我也不墨迹啊，我给大家上一些干货，感兴趣的小伙伴记得3连支持一下。首先的话呢，打开手机，我们到短视频平台去搜索一下好物种草的视频，找到那种点赞播放比较高的视频，找到之后呢，我们再用我们的方法去把视频做好伪原创，发布到海外短视频上，然后再加价上传到我们刚刚注册的一个店铺上面，有老外下单了，我们就会有收益了。像产品不会的话，我们可以去参考1688、义乌购，这些上面呢都有跨境专供的货源，尽量找那种差价比较大的一个产品就比如说我们国内很火的一个遮阳帽，在我们国内的话，它的一个拿货价是12块钱，它的一个售价呢是25.99美元，相当于人民币174，除去所有的一个成本一单赚个120，不过分吧？而且不需要你囤货，也不需要你压钱，直接到我刚刚说的那个货源网站上一件代发就可以赚取到这笔收益了。现在呢，我单靠这一款产品每个月也能够稳定赚个3000多美金的一个收入相当于2万多块钱的人民币。虽然这个工作看起来比较愚蠢，但是来钱真的快。那如果说还有看不懂的朋友呢，3连加关注，然后呢你在下方扣一个学习，我会发一份我自己的运营指南给你们。其实就我自己的经验而言你只要有执行能力，一个月赚个4、5位数没有任何问题的。OK， 那好，这期视频呢我们就到这里，给你们分享这么多吧，拜拜。记得点赞关注哦。